都还是很常看着你的脸，觉得哇，你好帅哦，说到你都快要麻痹了。但我今天还是想要说，你真的好帅又好可爱哦。我们是很不一样的人，你有着艺术家的思维，我则是用理科的脑在思考。我们常常沟通起来鸡同鸭讲，但即便如此，我依然被你的不同深深吸引着。谢谢你的不同带给我许多从来没有想过的面向，我感觉我的生命有了你之后才完全。你有时候是个很任性的人，任性到 我觉得我好像在养小孩了，但是就是这份任性让我看到最真的你，最纯粹的你。你的率真，你的搞怪，这些都是我想为你保留的。我希望你可以一直保持你的任性，一直到老，让我一辈子服侍你的任性。结婚后短短的两年多，我们已经经历了许多挑战。随着年纪的增长，我们或许会慢慢改变，但唯一不变的就是当初的誓言跟承诺。今天我还是要再说，不论健康与否，贫穷富贵，我会一直待在你的身边，请你继续当我的老婆，到人生的尽头。在洛杉矶认识你，我一直觉得怎么我们这个世代还有像你这么风度翩翩却又善良纯粹的人，更加觉得你是一个可遇不可求的对象。从我们在美国结婚到现在这段时间，我们一起度过了很多人生大事，每件事都充满了困难和煎熬，但因为一起冒险的对象是你，所有的困难都变成了挑战。我们一起享受每次挑战成功的快乐，挑战失败的时候也从来不觉得天会塌下来，因为我从不怀疑我们总会一起撑着。谢谢你是最认真负责的老公，总是愿意分工处理家里所有我不想研究的事情，甚至仔细阅读每一本说明书，然后画重点给我看。虽然你认真起来无人能敌，但你也是最好玩的玩伴，所有的坏事我们一起经历了都可以变成好笑好玩的事。剩下的我好喜欢你的理由，这辈子剩下的日子里，我在每天每天说给你听，我会永远在你身边，当鼓舞你的老婆，做你爱吃的婆子料理，当你闯人生所有关卡时最好的伙伴，我永远爱你。Hang on, sister, coming down the road again. I ain't got much money, but I'd spend it.梦华从小就是一个让我觉得非常忠厚老实然后非常听话的孩子，然后我真的很高兴就是说他可以在美国遇到柔化，然后可以就是有一个人可以在他身边照顾着他，陪伴着他，然后替我们这些哥哥们去 陪他一起过生活，所以真的很谢谢你柔化。上个月他才过了30岁的生日，然后我发现，我们认识的时间已经占了超过人生的一半。你早就成为我灵魂的一个碎片，那有你在的日子里，都是那么的精彩、生动又有趣。我不敢说这么多年过去了，我们已经长成多么了不起的大人，但是我希望接下来的人生里面，你都还能保有你的天真浪漫。用你热情的光芒继续照亮这个世界。
恭喜你达成人生的一个里程碑，祝福你和孟豪在接下来的日子里能够互相扶持，珍惜彼此，未来还有很多个十五年要一起度过，就像我们这些年一起走过的一样，继续往更好的生活迈进，结婚快乐，幸福。